我叫冯博超，今年17岁，热爱音乐，鼓是我的灵魂。我喜欢和朋友们一起玩音乐，因为这可以让我忘记所有来自家庭的不愉快。你回去，别回来啊！一而再，再而三，重复反复去犯这个错误，我觉得这样能气到他，我就非要气。别人的世界，寻找自己。